院长，请问一下，做过20年的鼻过敏跟大汉手术啊，那治疗过那么多病患，那病患反应如何啊？以我过去这么多年的经验哈，其实我觉得我做治疗的效果，其实我自己都还蛮满意的啊，客人的回馈都还不错。有一个 case， 它是大概唯一少数大概2-3个 case 回来想他再做第2次的。第一个是大概历经10年后再回来，那有的是历经5-6年，他们希望效果再更好一点，有，而且其他我觉得满意度都还不错，我想没有95%，应该也有90%以上了哈。那这手术有没有年龄的限制啊？那我做的最少的大概就是国小5年级，5年级他因为严重到都没有办法呼吸，所以很严重的影响到他的睡眠或者说专注力以及学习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是站在医疗的角度上，还是帮他做。那打鼾呢？打鼾的话，大部分的打鼾人都是比较开始有年纪的胖的居多。那当然我们也看过，我做过最年轻的一个打鼾的是一个女生，瘦瘦的，大概大一的女生，所以大概只有18、19岁。她那个是在楼上睡觉，楼下的家人都受不了的，所以也是这样子来就诊。治疗效果还不错，后面再回来说找我想要再做进一步的治疗。好，谢谢院长。